时候生活像被打翻的颜料，心跟着乱掉的节奏转得好快好乱，以为自己又搞砸了什么，只看到失控的样子，却忽略了在混乱之中有个声音正在提醒我该停下来看看真正想走的方向。有时候生活像打翻的颜料盘，失控的色彩漫过了边界，节奏乱得让人晕眩。曾以为彻底搞砸，只看见碎片和狼狈，却忽略了在纷扰深处有个转角指标，指向另一个方向。每一次的混乱都是我内在重新校正的开始，那些崩溃和眼泪是灵魂在告诉我哪里不再适合自己，旧的路完成了使命，新的我正在觉醒，失去的当下是在帮我把人生重新对焦，找回最精准导航，不是终点，是重新开始，让时空慢慢平息，混乱是过渡期，重新对焦，精准导航，感到一切一团乱，先对自己说没关系，我正在调整，重新校正，重新出发，回到真正属于